比劫重重，必克复，不见偏财灭故。这个虽然是一个口诀啊，虽然是个口诀呢，那就是说在什么情况下不克复，在什么情况下克复。那像这种情况啊，现在我们看一下这种情况，比劫重重，又见了偏财，必克复。那么这个命克不克复，还是一切要看组合。那这个命表面也看不透，这个命呢，比劫在月令上了，见到偏财了，天干的比劫又一片，又见了这个财，就是治这个财。那么就是这个财，那就是克复。为什么克复呢？因为这个命的财就是站在了他的宫位，站在了父母宫位。年月除了代表长祖辈，年月既代月既代表兄弟，又代表我们的父母。那这个命那就是见了偏财，见了偏财，就像刚才闵贵族发的这个命，他克不克复？那刚才闵贵族发的那个命，化官生印，一片官来生这个印，一定是高学历。那这个命和我现在举的这个例子完全是一样的。这个命有两点，第一点，心事自合，心事自合，这个心金是从庚金由支到干来的，由支到干来的是在我的家里，那就是我的阳刃，这一个干头刃和干头禄必须要有根，由支到干变成了是我的阳刃，这个阳刃叫干头刃，干头刃心事自合，心事自合，阳刃配煞，阳刃配煞我还要讲啊，阳刃不是自杀的，阳刃是抗煞的。什么叫阳刃抗煞呢？煞是一种高强度，是一种呢压力，那么阳刃配煞的人他就能战胜这种压力，他就能战胜这种高强度。那阳刃配煞女命在家里，记下来，这个命就叫做半官取财，这个命就是典型的半官取财。这个官在时支，心事自合，阳刃合煞，阳刃合煞，女命叫半官取财。半官取财有两方面的表现，第一，夫以夫为贵，这个夫是妇女的妇，夫以夫为贵。当我们看到了有半官取财的命，首先我们断定你的老公贵，这是一个方面。还有一个方面，在我的家里又代表了我自己贵，我自己里里外外一把手，因为阳刃它是一种能力，阳刃配煞多数是五职，什么五职啊？那一定是和法律有关系的。那这个病呢，心事自合，阳刃再厉害，金它也抵不过这个火，心事自合，合成了一个水，这个阳刃合成了一个水，合成水它变成水了，心事自合也是丙辛合化成水。还有在原命，在原命是火来合官，用我的禄也是呢比劫来合这个官，是身合，是身合能不能合成水？如果是身合，合成了水了，水来生木，这我们要看命，要五行平衡来看。如果脱离了五行平衡来看，单独拿出口诀，我们就说你克父，我们就说克兄弟，那就是错误的。那这个命看力量，看谁的力量大。如果身金的力量大于是火，这个命100%克父，因为他的原命见偏财了，这个偏财又坐在比劫之下，必克父。那这个命看比劫的力量大还是巳火的力量大，巳火的力量大，这个比劫就变性了，它不但不克复，它还去生复了。那么现在我们就知道了气数格局力量，在算命的时候这一个量的精准度我们要把握的准确，如果把握不准确，张口就说你克复，那全盘皆输。那这个命看谁的力量大，现在我们说这个命是巳火的力量大还是呢身金的力量大呢？谁的力量大？谁的力量大？好，完全正确，巳火有五火来帮，巳火的力量大，巳火的力量大和身金两个旺点，同时巳火也在旺点上，但是巳火有五火帮，它的力量大，在原命虚土灾弱的情况下帮身金，虚土在旺的情况下淬身金。那这个命的虚土旺还是弱？现在再回答这个问题。
虚土旺还是弱？好，那这个虚土它是帮生金呢，它还是脆生金呢？我们全体同学终于现在上到了脆生金，整个全局都来自这个身比劫，都来合制比劫。那么这个比劫是不是变成了水了？它克不克复了呢？克不克复了？那克不克复？四身合成水了，克不克？是不是不克啦？那我们同学又说了，那它这里头还有一个呢，年下有个庚戌魁罡，庚戌魁罡它还克这个财呢，庚戌魁罡还克这个财呢。那庚戌魁罡在什么情况下庚戌魁罡成立？那一定是在虚土没有无火的帮助下，虚土没有寅木的帮助下，它就是魁罡。如果在原命庚戌魁罡，原局有寅木，庚戌不叫魁罡，记下来，庚金的力量不大，虚土也脆它，这个命无火和虚土半合水半合火局，虚土变成火炭了，它也来磕年上的比劫。那整个全局这个官和煞来磕的比劫，那么比劫弱了，比劫弱了不克复。那现在那现在我们知道了吧，那这个命克不克复啦？不是说比劫重重必克复啊。我记得好像是有一个，那是我在老家的时候啊，有一个朋友拿了一个命说这个命啊，说严明说的啊，严明老师说比劫重重必克复，你克复？说人家回答说了，我不克复啊，我的老爸爸现在80多岁。那个命呢，他也是他的水眼比劫一片，但是呢那个命呢他也没有见偏财，所以啊也不克复啊。那我用这个命来讲，为什么我要拿这个命来当例子来讲呢？那这个命它表现的比较特殊，比劫一片，见了偏财。那这个命不克复，那不克复它和复气是什么关系呢？比劫虽然是被化了，但是它的心性还存在。比劫它化成了水，化成了水必定比劫还是存在的。那这个水它生的这个木，这个水生的木不纯，这里还有金的吸性，它还有金的习性，它和父亲的关系肯定不会好，肯定不会好。无论怎么化，它的心性不变的，它还有比劫的心性，但是它能力没有了，它的强度没有了，心性还有，只能说比劫一片，和爸爸的关系不好。那这个命呢，那又是一个什么的命呢？我们不是总要看格局吗？要看层次吗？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女命，她有没有格局，她有没有层次。那现在我们看一下，那这个命和父亲的缘分也不深，对，完全对啊。那这个命看一下他有没有格局，这个命有没有格局，有没有格局，有没有格，什么是格，这个命有没有格，对，好，有阳刃喜配煞，这个命这是一个格局，阳刃喜配煞这是一个格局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煞和我有什么关系呢？在我的家里，在我的家里是我自己能干，那么我们看看它和社会有没有关系，和社会有关系，那它就是除了企业它就是公务员，它就是事业单位。那现在看一下，那这个巳火从哪里跑出来的，这个巳火从哪里跑出来的呢？从虚中跑出来的，虚中跑出来的。虚土是命主的什么库？虚土是命主的什么库呢？虚土是命主的官煞库。那官煞库的煞跑到我家里，我来合制它了，我来合制它。那这个虚呢是社会上的，社会上的官煞库头顶了比劫，那么社会上的官煞库头顶的是比劫，那这个命他就有了一份正式工作。那这个正式工作我们看一下，官煞库我合制的是官煞库，合制的官煞库是不是要往大的地方断，是不是要比制比劫要大呀？那比制比劫要大，它的层次就要上来。虽然天干透比劫，官煞库头顶的比劫，法律和法律有关系，那他头顶的比劫他是公务员还是事业单位的，大单位执法部门。好，那他是公务员还是事业单位呢？那现在我们就要区分是国企还是央企还是事业单位。天干透比劫，
有两个，一个是事业单位，一个是呢什么呢，是国企。那这个命是什么单位？大单位，执法的，事业的，是不是国企？是不是国企？官在哪里？官在不在我家里？官在不在我家里？官在我家里，是从官杀库里跑出来的，我又有能力来抗他，我又有能力来抗他，是不是吃皇粮的？是。那么我合制的不是财，我合制的是什么？我合制的是不是官杀库杀？那他是事业单位呢，还是国企呢？比劫，一个是国企，一个是事业单位。那这个命是事业单位还是国企？他抗的是什么？抗的是不是煞？这个煞是不是在年上的煞库里出来的？层次要不要高？层次一定要高了吧？层次是不是高了？那高了，他天干透了是比劫，他天干透的是比劫啊！他天干透比劫，一个是国企，一个是事业单位。那命主是阳刃和煞，阳刃和煞。是不是就是威风者？阳刃和煞，阳刃和煞是平台，要看这个煞是不是从煞库里出来的，是从煞库里出来的，就是吃皇粮的，他不是用比劫来制裁的，他是用阳刃来和煞的，法律不对。好，那这个命天干透的比劫，因为我的家里我合制的这个煞是年上的官煞库里跑出来的，层次一定要高，是事业单位。如果我合的这个煞和年月没有关系，那只能说我是阳刃和煞，是比劫，是企业，或者是我自己做事。那这个命是事业单位，就是因为我的煞是从年上的官煞库里出来的，我是吃皇粮的，我能合住它我就吃皇粮，我合不住它我吃不了皇粮。阳刃合制煞是多数都是五职，那就说和法律有关系的，和法律有关系，那么是公检法吗？天干透了比劫，就是事业单位。那事业单位是什么单位呢？那就是在现在呀，必定呢，他天干透的比劫，他的社会地位呢不是那么高，不是那么高。那是在哪呢？现在是在一个呢，就是那叫做是街道办事处。街道办事处这里包括了街道呢，也是政府的下设的一个职能部门。乡镇啊，乡镇呢，镇政府还有乡政府，这都是政府的职能部门。如果这个命天干不透比劫，那这个命天干不透比劫，天干透什么呢？那天干透印，那他就是公务员，他就是公检法。那这个命天干透了比劫，谁言我阳刃能抗了你煞？那只能是事业单位。为什么是事业单位呢？禄来合煞，我坐下的官又来克制我的这一个禄，这个是月见禄了。这个命贵在了半官取财。半官取财就是女命，就是呢富以夫为贵。那现在我们看层次看格局，现在基本上能看懂了吧？对，这个就这个呢对了，这个因为它不是印啊，是印呢我们一定要往政府上断，这个不是印，这个呢是天干透的是比劫，并且比劫又坐在了官煞库上，那比劫坐在官煞库上一定是事业单位。如果这个命这个官没有处置在官库里，我呢又没有抗煞的能力，这个命就是一个打工的，就是在一个大型的企业打工，绝对不是事业单位。这个命贵在了阳刃和煞。现在我们能看这个坐下的官跟禄是什么关系？这个坐下的官和禄是什么关系啊？这个坐下的官呢和他的禄呢，这个禄，好，那我就再多讲一点啊，这个禄看宫位，这个禄第一是我的禄，第二呢又是比劫的禄，它主要宫位还是比劫。那比劫头带财，比劫头带财，我也制年上比劫，也制这个财，科富和不科富是一个方面，一码归一码。那我也科这个财，比劫也科这个财，那坐下是一个正官，我的家里又有一个辛巳巳合，合的是偏官，那这两个代表什么？官和禄是相克的关系，官和禄是相克的关系，禄被化了就劫府了，庚金坐下无火，很不爽吧。正行得正位，这是女命啊，正行得正位，那就是好婚姻，不管呢说打不打闹不闹也是好婚姻。那这个命反映了我们的信息是什么？女命劫财见财，
再一个，坐下有个乖，在时上心事之和又有个偏乖，那这个信息告诉我们什么了呢？两次回音，是不是特别明显吗？两次回音，坐下一个乖是无火，然后呢，家里这个心事之和是否是偏乖？这个是两次回音，四身和，四身和，心事之和，最后这个婚姻是好婚姻。第一次婚姻看甲部合伙搞公家的财，合伙搞公家的财，怎么能说合伙搞公家财呢？用禄来合财呀，用禄来合财呀，用禄来合财层次不高嘛，用禄来合财还是比较辛苦的，用禄来合官啊，还是很辛苦的，很累的。那这个命虽然半官取财，虽然是半官取财，但是这个命还是比较辛苦的。这个阳刃是很厉害，只能代表呢说这个人性格很厉害，但必定啊这么多的这么旺的官和煞来克制了我的这个本禄，身体不好肯定代表身体不好。那么这个身体不好是指哪个方面？这个身体不好是哪个方面？胆小身体不好，对，胆小身体不好，不能装事儿，担不住事儿。腰好，腰一个方面，对了，还有呢，骨骼也对，还有呢，还有哪？还代表什么？筋还代表什么？心脏、肺、呼吸道、腿。好，现在我通过今天这个课，我又发现了一个问题啊，肠，大肠，我又发现了一个重要的问题。心筋还代表什么呢？心筋见火还代表什么？心筋见火还代表什么？心筋不见火，那就是肺。心筋又见火了，心室之合，心筋见火。无火又克了我的禄，代表什么？血液藏，还代表什么？代不代表脑神经？哎，代表神经，不就代表神经吗？心筋借火了，不就是神经吗？我们断好多神经，不都是看虚土吗？虚土当中这个火吗？会唱歌，好，我给胡刚点个赞，会唱歌，好，心室之合是会唱歌还是会什么？肯定会唱歌，金嗓子。除了金嗓子，心室之合。我断的好多命例，我说他会这方面的技能特长就是心室之合。心室之合还是什么？心室之合还是什么？柔道，我总说的柔道体操不是心室之合吗？健身方面，好，只要说健身方面就行了啊。太极，对，肢体瑜伽，对。那心室之合，看看这个命啊，比劫一片暗生什么？刚才咱们同学刚问完我的，比劫一片暗生什么？筋软了。比劫一片暗生什么？食伤。食伤的人会什么？有什么细胞？会说还口才好，还有什么？口才，还代表什么？食伤的人还代表什么？好，我给大家点个赞，这是典型的一个啊。刚才我们同学问我了，说的在群里说，那怎么样说暗生暗饮呢？那就是。比劫一片爱生时伤，那就是会打扮讲艺术。这个命啊，我们一看这个命，比劫一片爱生时伤，会打扮懂艺术，那打扮的，那这个命打扮是什么？他的呢，比劫生出来是水，他打扮的是传统式的还是打扮的时尚呢？时尚啊，他的时尚是水，打扮的是传统呢，潮流，传统，传统，好，时尚，它是水呀，它水不是传统吗？但是呢，它又有心室之合，也合成了水，这里加了点火。那什么传统呢？它打扮一定不敢时尚，它打扮的是传统类的。那传统类的叫做什么呢？再想一下，素雅。好，江荣说的非常好，素雅，打扮的素雅。那还有一个是什么呢？旗袍。哎，对，特别他家很多旗袍。传统嘛，还有些火旗袍，还有什么呢？雍容华贵不是，因为他的时尚是水，打扮的不是雍容华贵，喜欢汉服传统的，对，还有呢，那叫什么呢？那个叫做不是，那就是愿穿亚麻，那叫什么呢？我头两天我还会说，那喜欢穿亚麻衣服的，那叫做什么？那种风格是什么风格呢？民族风吗？棉麻的那种，喜欢棉麻的，打扮那种棉麻的，那叫做是穿的古风。那叫什么风啊？不是中国风系列啊，复古，哎，复古式的，哎，江南布衣，对对，就喜欢的那种他不喜欢中国风式的啊，因为他不是火，他喜欢的汉族的江南布衣那种的。那现在我们能不能看出来了？不是他命中没有食神，他就不会打扮啊。对，低清高贵，
这个命是典型的低低啥呀，高贵，这就是个高贵命，这个命就是一个呢高贵命。传统服饰，对，传统服饰，传统服饰呢它这里又带了点火，就是那种流行的，有点像谁呢，有点像这个国家，就是亚麻那种不规则的那种穿戴，那叫做什么风啊，水那种。如果要是说啊不借这个是火，那这个命就是穿的完全的好，像义说的特别对，就是这种风格。那这个命克不克复？不克复，民主风，有点民主风，但是亚麻那种还不算是民主风，那叫也算是民主风。反正我以前知道这个名字叫做民主风。克兄弟吗？看看克兄弟吗？克不克兄弟？我记反了，积水传统，对，这个命克不克兄弟呢？这个命克兄弟不？月上的比劫趴通天，这个比劫它都有根，这个比劫有根又是魁罡，它不克兄弟啊。阳刃的人厉害，阳刃的人特别厉害，说好听了，阳刃的人他厉害，说的不好一点，阳刃的人个性特别强，不让人说，得理不饶人。阳刃的人的特点是得理不饶人，强势，哎，强势，对，特别强势。他和谁强势？和谁强势？他治谁？老公啊，和老公强势，和老公。好了，行，那么今天我们把这个问题，但他说的有道理，是，他说的确实是有道理。今天我们把这个命，通过这个命，我们学了一个半官取财。女命半官取财有两点：第一，自己有能力；第二，老公有，老公贵，以老公为贵啊。这个就是半官取财，半官取财是不是要在家里呢？一定是属于我的吧，家里属于我的吧。和他在一起不舒服啊，有格局的人呢、啊，他特别讲究，有格局的人特别讲究。但是，就像谁讲的呢？和他在一起不舒服啊，闽贵族，闽贵族看问题啊，就能看得有深度。老公坐不住，就在家里强了，是这样的啊。这个命啊，这个就是有格局，不可复。然后呢，懂艺术。自己呢又有一技之长，他这个一技之长，第一，会什么体操？不是柔道，我老把这个当柔道，会体操，会钢琴，这就是一个有品位的一个女性。那么有品位是因为阳刃架煞吗？这个品位怎么来的？什么样的人叫有品位的人？现在我们找这个清高，对，绝对清高。什么样的人叫做是有品位的人？第一，他命中会舞蹈吗？会舞蹈，确实会舞蹈，舞蹈跳得很好。怎么样能看出来这个命有品位？怎么看着这个命有品位？这个命怎么看出来是个有品位的人呢？谁能回答这个问题？张毅，你回答一下吧。你听过课了？什么品位看哪？这个命品位看哪？比劫有根讲究，对，比劫有根仗义。有格局不就是有品位？有格局不等于有品位，他对自己生活质量有品位，有格局是讲究。好，给顺安点个赞，给官煞有字的东西，对，好，合成了食伤，好，点个赞，这就是一个有品位的一个女性。那这个女性她有没有福？有品位，有贵气，她有没有福？有没有福？有没有福？没有，没有，劳碌命。好，我给我们全体的学员在即将结束的分分秒秒，我给你们点个赞。劳碌命，这个命他不去管闲事儿，他受不了了，他肯定他不得干，因为他命中有财官，有财官的人都是如此，包括我也是一个样，因为命中只要见财官人就是劳碌命。其实有很多事儿是用不着我们去管的，但是这颗心是放不下。那怎么样看劳碌命？那就是命见财官就是劳碌命。不管你官做的多么大，你借了财官，你合置了财官，你置了财官，都是劳碌命。劳碌命不影响富贵程度，不影响社会层面。现在我们能分清楚了吗？劳碌命不等于影响社会层面，不影响社会地位，也不影响命主的贵气，只是说不操心不行，闲不住的一个人。他和社会层面不发生抵触，他和格局不发生矛盾，他和贵气也不发生碰撞。完全是两回事。通过今天这个命例，我就是要告诉我们，一码归一码，不是说他治了这个不好，他那个就跟他全盘不好，不是这样的啊。这个命贵在了官，是从官杀库里出来，在我家里，财富级别大和小。劳碌不等于劳苦，确实是。我这一辈子没出过大力，
除当老师就当法官，但是我是劳碌命。我师父当年说我十六岁时候就说我是劳碌命操心命，那个时候我不懂，现在我才懂了。我不只要是我的亲人，只要是沾亲带故，我就要去操那个心。其实谁用你去管呢？谁用你去操心呢？离了谁也都过得很好，但是做不到。无论怎么修放不下，无论怎么样学道理，这颗心是放不下了，这是冥冥之中的力量。那这个命财大不大？财大于权大，财富级别大。嗯，这就是一个典型的财富级别大。可是那这个命财富级别大，它是比劫合财。比劫合财的特点，90%的比劫合财的人都哭穷。什么叫哭穷的命？比劫合财的人都哭穷，这会理解了吗？10%的人不哭穷，那是特殊的命例，特殊的情况下。在不特殊的情况下，比劫合财的人，你就有多少钱他也哭穷。就是你们知道了什么样人哭穷吗？不要听命主说他多么多么的穷，他多么多么的没有钱，他煞在家里，他的财富级别就要高，他又能合治了，他又能抗住他，所以有钱。但是毕竟是比劫合煞，他都是苦穷的。那这个命苦不苦穷呢？那这个命的组合也哭穷，但是哭穷和那些没有格局的人哭穷的力量和哭穷的程度要小，但不等于他不哭穷。现在我们又搞清楚了吗？什么叫做说有的人总哭穷啊，总说自己没有钱，总说自己穷，有没有？有，一定比其他的人他要富，他要有，但是他总是当外人说我没钱，哭穷。现在知道什么叫哭穷啦？对，天干透比劫的人，100%都是低调的人，手不紧，禄和财官小气啊。张毅点赞啥意思？我说对了吗？知道了，我也是比劫合财，你也是比劫合财，你也哭穷。大方和哭穷是两码事，那这个面有格局，出手大方不等于他不哭穷。